好，水门，我们继续再写五个字，哪五个字？第一个字，第一个字就好难写啊，哪个字呢？荷花的荷，看一下这个字，荷花的荷，看，对呀，再写这一笔，上面这个草图啊，注意不要写这么了。不要写太窄。和我还没写啊，这笔要让它写，哎，粗一点。竖。看这，是不是啊？好，横从这里起笔。这个字肯定不好写，让它压下来，横斜长长的，口字让它偏左一点，堵死吧。好，竖，斜切，有个小缺口。为什么我们说 OT 难写？你看，稍微差一点都不行。荷啊，荷花的荷啊，为什么要让这个撇长点？我就避免中间的空过大啊。好，和什么？香，哎呀，这个香字也相当难写啊。试一下，香第一个撇是个什么撇啊？平撇呢？小小的横，注意哈，这个横不要往上倾斜太大。这个横也不适合写太长，更不适宜写太粗。竖，以横切，接着往下走，欲竖先横。好，到这里，有的时候有人这个字呢，愿意这个撇写在这里，我们把这个撇给它接上，试一下效果。这个点啊，注意呢，就不能写成捺了啊，就让它写成个什么点就可以了。看，这叫什么点？捺点啊。好，下面这个日子很重要。看，竖一起笔，向左下走，翘成正锋。这个地方虚结吧，只要不要按太重。原地转笔。好难，对吧？好。香，哇，荷香，好，香的写的好，对吧？好，荷香四，一二三四的四，看这个四，这个四字有好几种写法，我们就写一种斜切的，哎，起笔切一下，横接上吧，让它。往上一挑，看，折笔向下走，而且一点内页，你看没看？往里稍微内凹了一点啊。那么这种写法呢，没办法啊，这个四呢就要这样呢，里面就这样。这个上左面那个点跟横接起来，这个就不要了。这个地方，看，这是一种写法，这个四。一般我们不这么写。这个地方就让它出来小尾巴啊，因为我们这个地方是这个什么？是尖入，哎，那么里面就可以形成一个撇啊，一个什么什么啊？好，四，座哪个座？座位的座，看一下这个座，座位的座这个字相当难写。首先这个点啊，我们让它这样，不要接，看横。好，撇，这个撇写挺实的。好，里面我们写成什么呢？写成两个口字。
试一下，好难的一个字啊，牛把这两口子写成什么呢？写成人字的啊，这个横不要靠的口子太远，这个竖当然要长一点，高一点。横，你看这样切一下，往上走，稍微让它带点弧度。坐啊，相当难写的一个字，对吧？和相似坐，最后一个字，更难哦，哪个字？风，刮风的风，哇，这个字更难啊，我们试一下。起笔，左边的这个什么跳钩，千万不能就是写太粗。出去，这个地方可以接也可以不接，我们让它不接。上一跳，看这里，这给我拿走，往这个地方走，往这个角度，基本上是45度，好，这个横在这里，里面的横不要写太细，夹缝飞嘛，对吧？出点头就可以了。欧阳询的疯子。这就是这五个字啊，和相似作风。我觉得风字没有，有点勾没有写很好啊，那个弯度没有太大变化。好，和相似作风。这个和字呢，稍微大一点是吧？好，这是这几个字。中间三个字还可以吧？好，就到这里。